战斗吧。选择天赋。奉塞纳流失之名，各位英雄，夜幕将至，希望你们准备好了。Zero Danadur. Hua Mo 出现了，杀掉他们，夺取他们的种子。依循自然的意志。可悲的家伙。依循自然的意志，开始攻击，使命必达。太阳出来了，我的孩子得暂时休息了。你们收集到足够的种子了，而且你们的巨魔长得很好哦。这是你的逼我。双杀。英雄，收成你努力的果实吧，让我的巨魔苏醒过来。我要暂时撤退了。你为什么慢吞吞的？巨魔可不会永远等你。做得好，巨魔会夺走敌人的生命。使命必达。选择天赋。精彩的击杀。
光衬托下的花园，我最喜欢了。敌人死亡。哦，你还是有点用处的嘛。连杀。使命必达。依循自然的意志。这就是他们的下场。超赞的演出，卑鄙！激发你的潜能，连杀中断。够了，很好，花园巨魔很快就是你的了。别怕，我回来了。牛，花园巨魔等待着你，来吧，取得他的力量。你的巨魔诞生了，去吧，采收敌人的尸体。重新奋战，胜利是属于卡多雷的。选择天赋，动作快，我们得重回战场。依循自然的意志。
我们应该占领这个佣兵营地。夜晚降临了，英雄，别忘了杀掉花魔，夺走他们的种子。使命必达。选择天赋，毁掉一座堡垒。是种子的数量足够。这下他们应该学到教训。撤退了，连杀！你的巨魔开始枯萎了，别让你的努力白白浪费。很好，往前推进，把敌人的堡垒连根拔起。有位英雄离开了战场，你的敌人召唤了一个巨魔。赢了，英雄，而我的孩子们得休息了。做得好，敌人的巨魔凋谢了，你的巨魔被击倒了。
我们最好先攻下这个佣兵营地。可悲的家伙，使命必达。我们最好先攻下这个佣兵营地。种子的数量应该够了，现在让我的巨魔成长茁壮吧。我要暂时撤退。我们最好先攻下这个佣兵营地。英雄，花园巨魔等待着你，来吧，取得他的力量。这就对了，你的巨魔诞生了，用它采收敌人的尸体。选择天赋，双杀。我们失去了一座要塞，这就是他们的下场。敌人在打，为夜晚歌颂。